卡，五号卡，然后五号卡，五号卡啦，那就够了。刚处理一下了，嗯，有些巡逻就大个，都无用奖金足济啊，嗯，几啊十万人拢伫遐收遮无情众生，吼、哦，人家前面计较遐济，遮大珠大珠，吼、哦，等过来贵手放阮一条前路。这个案子哦，这个慈济主公的这个违建，在109年的时候就已经有民众陈情了，现场有施作违礼啊，那甚至在开挖地下室的一个状况。嗯嗯。那我们其实当时就已经有做勒令停止施工的一个情形。那后来经过调查，它这一块地是特定农业区的农牧用地，那这个是不可以做宗教的一个建筑使用的，所以我们后来也开罚了两次，然后这个每次都是30万的罚款，那甚至后来我们已经制止了至少4次，但是制止完还是持续施工。那在去年的时候，其实也有跟庙方协调，就是我们已经要做强制拆除的一个处理啊，但是庙方他们是有切结说，在1月27号的时候他们会做自行拆除啊，但是到1月27号，其实大家也知道，就是都没有做实际上拆除的一个动作。庙方人事公权力为无物这个部分，是我们县府无法接受的。